可偏偏一起上蹿下跳的人们功课优越，只有他一人不及格。聂怀桑，云深不知处很好玩是吧？是啊，想留在云深不知处过年，不想回清河是吧？是啊，今年功课又没及格是吧？是，大哥，你怎么来了？听出压抑着的不属于蓝曦臣温柔的嗓音，聂怀桑僵硬地转过头，见着一脸怒容的聂明觉，下意识往蓝曦臣身后一窜。我不来，你是不是就不准备回家了？不是的，大哥抹了把额上不存在的冷汗。聂怀桑从蓝曦臣身后露出个脑袋，扯出一抹比哭还难看的笑来。大哥，你听错了，我没有要不回家，我回家的。蓝忘机撇了撇嘴，朝聂明觉行了一礼，淡声道：赤峰尊，你没有听错，聂怀桑刚刚就是问的我兄长，问他能不能留在蓝氏过年，他就是不想回家。还有他今年确实又没有及格，我叔父没在，他天天上课不是睡觉就是看话本，有时候还敢趁他不注意和魏婴勾肩搭背。蓝忘机也没管聂怀桑向他使得快要抽筋了的眼睛，自顾自地说了下去。他难得一次性说这么多，其他人也不知是没有反应过来，还是觉得这般告小状的蓝忘机实在太过稀奇，便也没有打断他的意思，便接着又听他道他还老给魏婴看奇奇怪怪的东西，没事还喜欢围着他兄长西城哥哥长西城哥哥短的瞎叫唤。聂怀桑眨了眨眼，手中的折扇吧嗒一声掉落在地，身子抖了抖，往蓝曦臣身后缩了缩，又缩了缩，直至彻底不露一丝身形。聂明觉走得近了，只听得他一声接着一声的道：大哥看不见我，大哥看不见我。他一时好气又好笑。聂怀桑，我还没瞎，还有，你给我起来。大哥，你保证你不打我，我才起来。我保证我不打你，你发誓。我发誓，我不信。聂怀桑，有些话我不说第二遍。西城哥哥，我真的不能留在云深不知处过年吗？能不能？忘机，哼，噗。蓝启仁及其一众长老是在大年的前2天回的云深不知处，风尘仆仆的，带了满身风霜。青衡君看着心疼，却也无语至极。去时多少人，归时多少人，未见少一人是好事，未曾多一人，却也叫人无奈的紧。可命定之人，果真一人未遇上，除了叹息，却也不能真的不让一众人进山门。蓝启仁胡子又长了些，黑了些，看起来倒是健壮了些。叔父，你可回来了，我们可想你了。魏无羡拉着蓝忘机奔至蓝启仁跟前，一笑，露出了一排整齐的牙齿。蓝启仁轻咳一声，微微别过头，对于热情直白的魏无羡倒像是有些招架不住。从前也不是没有出去夜猎过，可蓝氏的感情一向内敛，他哪怕再久不归家，他兄长还有他2个小侄子，也断然不会当着他的面跟他直言思念。魏无羡挑了挑眉，眼神示意蓝忘机看蓝启仁逐渐泛红的耳廓，嘴角的笑容又扩烈了些。他终于知道为何他家2哥哥不好意思时，脸上不显，耳垂却会出卖的明明白白了，原是随了他家叔父啊。蓝忘机歪了歪头，顺着魏无羡的眼神看过去，便好奇地看了一眼又一眼，也随着他这一眼的一眼，蓝启仁耳垂的热意倒有向脸上蔓延的趋势。蓝忘机眼珠子转了转，忽而上前一步，抱住蓝启仁，学着魏无羡3分撒7分娇，10成10的撒娇语气：叔父，你可回来了，我们好想你。蓝启仁身体一僵，不可置信地瞪大了眼，揉了揉眼睛，抬头看向山门石壁上的蓝氏家规，是云深不知处没错，他并没有走错地方。魏无羡像是没发现蓝启仁的僵硬，凑热闹般也跟着还了上去：叔父，叔父，你在外这么久，有没有想我和蓝湛，还有父亲和大哥呀？蓝启仁呆呆的，没反应过来，听得耳旁魏无羡一叠身的叔父，叔父和怀里不属于自己的温度，有些无措的垂了垂眸。他发誓，他自懂事起就没有被人这么抱过。想推开抱着他的2人，手微微抬起，又下意识放了下去。你们先放开我。大庭广众之下的成何体统，尽管已然尽量让自己的语气听起来严肃，然其中所蕴含的颤音，到底泄露了他心头的不自在。魏无羡同蓝忘机对视一眼，不仅没放开，反而抱得更紧了些。你们放开我！蓝启仁难得磕巴了一下，一句放开我，几乎要破了音。魏无羡咬了咬唇，不让自己笑出声。他家叔父这反应好像话本子里写的，
被人强迫了的贞洁烈女。蓝忘机悄悄抬了抬头，瞥见他叔父同远处冬日里难得见到的夕阳红一般的脸，眸中笑意加深。蓝曦臣抚了抚额，将他得意的小表情尽收眼底，却也没有一丝要上前解救他叔父的意思。他真是喜极了这般爱笑爱闹还有些调皮的胞弟，如愿看到蓝启仁红晕遍布的脸，蓝忘机终于心满意足地放开了蓝启仁。他从来没有看到过脸红的叔父，却原来竟是这般模样。魏无羡身子抖了抖，几乎要忍不住笑出声来。他从前觉得他家二哥哥就是顶顶纯情的人，原来蓝家叔父竟也不遑多让，不过是一句想念，一个拥抱，就让他害羞成了这般。蓝氏一众长老目瞪口呆地看着几人，见着晕晕乎乎的蓝启仁，并没有给面子的直接笑出了声。碍于清衡君在场，也不过是片刻便又止了音，只是眸中的笑意却又毫无保留地显露着主人愉悦的内心。蓝启仁下意识拍了拍滚烫的颊，反应过来狠狠瞪了眼，眼前满脸无辜的两人，又不满地朝清衡君撇了撇嘴。兄长，启仁，欢迎回家。兄长，没事的，启仁，不必害羞。无羡和忘机只是久不见你，想你了。那兄长你呢？兄长自也是想你的。蓝启仁看看清衡君，又看看蓝忘机和魏无羡，最后将目光转向一旁看起来最正常的蓝曦臣，觉得不对劲，很不对劲。他不在家的这段时间里，究竟是发生了什么？这一个个的，分明都是他最熟悉的人，怎么此刻又都陌生了起来？叔父，曦臣也是想你的。哦，原来他家曦臣也只是看起来正常，其实也并没有正常到哪里去呀。被拥簇着往山门内走时，蓝启仁莫名想起了那天的江风眠来，忽而就感同身受了一把他的无奈。当然，江风眠的脸也不过是在脑海里转悠了片刻，便被他硬生生给挤出了脑海。踏入山门，陌生感再度来袭。云深不知处向来素雅，除却几月前蓝忘机同魏无羡的大婚，装扮了别的颜色。这些年来，除去一颗颗自然景色的绿，便只剩了白。而然此刻，看着从山门一路装点这个院的大红灯笼，蓝启仁恍惚又生出了些不真实感。从前过年也好，过年也罢，虽然仪式不少，可到底不算热闹。他这一路往姑苏赶，见着了万家灯火，见着了属于普通百姓的人间烟火。虽说他自己清冷惯了，看着倒也不无感慨。云深不知处看着陌生了些许，可冥冥之中他又觉得似乎本该如此。蓝忘机借着宽大袖子的遮掩，牵着魏无羡走在了蓝启仁的左侧，看着一路晃花眼的大红灯笼，目光柔和地看了魏无羡一眼，